爱情跟亲情有什么区别吗？前两天我和我一个朋友聊天，她说啊，有一天晚上也不知道怎么的，她就突然问她老公："你觉得你现在对我是爱情还是亲情？"她老公快睡着了，睡眼惺忪的就指了指他儿子的房间说："你看咱儿子每天放学回家吃饭，做什么就吃什么，他自己能做的事情就是要自己去做，上学、下雨、刮风都是公交、地铁，顶多提醒他带把伞。一年最多给他买两双球鞋，能力范围内给他提供好的生活条件，但没什么特权，这就是亲情。她老公说到这儿，转头啊，看着她，跟她说："你在家没胃口，想吃什么就先给你做，点外卖或者买你喜欢吃的菜打包回来。半夜上床了，你说口渴了或者想要什么了，只要我醒着，立马爬起来给你去拿。下雨了，我肯定开车去接你的，或者给你打车回家。你看。"你看上了衣服包，咬着牙我都攒钱给你买，这都是你的特权。说完啊，她老公又翻了个身，嘟囔她说："哼，还问我是爱情还是亲情。"所以你们看，被爱真的都写在细节里，因为我爱你，所以你在我这里拥有所有人都没有的特权，这就是被偏爱的证明。